画画要练习，也是要练习哈，你的眼睛可以看到整张画。老师，你去有看都有假的所在？什么呀？你看会出？哎，假减还要紧啊！家己假的假，本来就是无用，家己想。因为他我画的太少，结果空间空太多，再画一个手机。假减。没有关系啦，那个有的时候这个山也可以再画一座都可以。我嘛当然安尼，因为那个什么，我们空太多。吃了，吃了，我不吃。帅哥来。不，忙你。把红丢一个。天气有变热，早晨还是比较冷，这个太阳出来就热。听说礼拜四就要再变了。对啊，很热热，看看这天气真好，我都没。现在，那个礼拜三又要去开刀，那眼睛啊，白内障开了，结果他那个睫毛倒插，还是看不太清楚，还要再开睫毛，这个一个代志在做。睫毛倒插是干那割双眼皮干是？应该天黑去，天黑到。啊，看医生要给你，美容看医生要，看医生要给你赚钱啊，唔怕人赚钱哦。睫毛倒插的给你慢慢的就好了。美容不错，对啊，本来慢慢的，我平常去的睫毛倒插也给他慢慢的。啊，那你啊，也要给你赚钱的，给慢慢给你。哎，讲这些好像光保护的，已经给他弄眼睛，弄六万块一个眼睛。所以讲明星啊，哎呀，讲你啊，伊跟你讲，嘿，无开刀袂使吼，啊，啊你，伊嘛是唔敢无开刀。不同的道。人伊伊日本吼，咧平化吼，啊，刀摕去交钱吼，咧交人咧，伊只为了无个。啊，咋？我不干事啊！我不干事，我只是拍一下照片。好，你们上你们的课。赶紧把管事打过来。楼上有一间深藏厕所的坏掉，啊，就请上去。哎，对，我是说上洗手间的时候不要上那一间。啊，我门口有贴故障哈，啊，我们已经请人修了。好好。哎。小姐，请教你， hey, 这个教室我们以外还有人用哦。对，怎么样？有一天他们打来时，弄这个哦，嘿，他的皮肤那个色啊，也变变了。你说做什么的？不知道了，买把大概是那个颜料、啊，是不是画画的？啊，他们颜料把阮哦，这个用是滑稽，嘿，这个好玩哩。因国外到伊，因的颜料把阮颜料不一样，嘿，伊的模式，伊的笔墨我拢会。不是，哎，那你们的笔没有带走吗？不是，我们放在这里，放在里面窗户啊，不，这里喜欢放在仓库，然后他们会去拿，是不是？可能是要拿谁啊？那我跟你讲哈，你们就写一个国画班专用，有啊，我们有写啊，哦，哎。